啊，现在10月吼14吼，咱吼中央网船队吼，洪安和理事长的指示吼，同款吼，开始吼接近比赛哦吼，哦啊，重点吼，拢甲顺序吼，即摆咱才同款吼，冠军陶瓷的边仔这零线，哦，这重要点啦吼，这吼。 算讲吼，抓饲要入来，上头前重要点拢爱顺路清楚吼。来吼，这吼造桥吼，甲苗栗迄中的遮吼，哦，涨啦，涨起来连续吼，哦，连续讲一工仔起来2摆安尼，2点钟就起来，这真正足夸张的吼，足夸张。吼啊，无要紧，咱今仔吼。 今仔同款吼，吼，这真正重点啦！你也看迄看有济无？竹啊网啊安尼，足苦哦，这真正吼。咱吼2个吼网啊骹顾着啊，咱嘛得遐顾伊。离太远的啦，拄啊掠无着安尼。吼，啊无要紧，吼啊你若要安尼有机会啦吼，莫伤寒啦，好无？莫伤寒安尼吼，毋通伤寒安尼吼。 110年10月14日，哈，这个是在国道131产业道路，这个网割贼哈，故意用巨石来阻挡车辆进入哈，我们用车子把它拖行移开，方便大家进出。哇，这个接近1吨重的石头。 在挡路哈，我们现在把它移开，让车辆方便进出。对的啦。我们现在来到国道131哈。 这路很不好走，大家小心一点哈。哎呦，你看用钻的啊！哎呀，好了，我们爬到上面，国道131哈。今天110年10月14号，现在上来国道131号。哦，你看一件大网子。哦，好像有种鸽子的。 不用看了，直接下去了。来，这边先砍，来，好，这边先砍下来。Hello， 老大哥，你站去前面那边。好了，你看它网子好大，好，套到那边树上。 来，你看后，来放下来哦。好，放下来。哦，放下来哈。好，跟它砍一砍哈，竹子剁掉。来。 把它砍掉，好了，再一节，每天来，每天都有。好，绳子收起来，不要给他们再利用哈。好，我们换那一头哈。 看那边有种网了，鸽子种网了。好，赶快过来去，就把鸽子救下来。好，看网子。
有没有？有没有？伤，小心一点，小心一点哈，慢慢来，刀子割下来，割下来。来啊！来，哦，那还有一只哦。5、6只啊。好。好，赶快把鸽子做下来。好，这边这来，我拿着，你再拿。好，再拉过来。小心一点，你拉网子就好哈，小心一点拉。好，来，统统给它救下来哈。摸啊，刚摸起不多。好了好了，好，来，放下来哈，竹子放下。哦，小心小心哦，小心哦。哎，拉不到。来，拉出来，哦，拉出来砍掉。好，好，拉出来。你看，整片黄海啊！哦，刚才上来救了几只鸽子哈。好了，好，砍掉。好了，啊，绳子收一收，不要给他们再利用哈。网子割一割，拉一拉哈，通通收一收。好，好了，我们等一下换下一个点哈，赶快。81年吼，10月14日啦吼，啊，咱这吼，迄个算讲吼，咱拄啊吼，现老的吼，山顶吼，咱这13日吼。去你叫拄差你拄啊钓网吼，拄啊钓网吼，啊，咱就是啊，甲救啊，7、8只吼。啊，咱即摆吼，看这叫着，迄拢随别个拢成功啦吼。咱这大师环吼，永丰龙咱永丰龙船队吼，咱大师环吼，咱吼，即摆吼，算讲吼，咱李顺呢指示啦吼，伊进甲吼，甲放倒转去吼，放倒转去安尼吼。